咱三角来感谢。第一，阮感谢你啊，互阮用阮的歌声来辅导你来使你，祝阮将今仔日的礼拜恭敬交托伫主你的手。特别牧师来到阮的中间，阿妈佛教，借着伊的嘴来操办主你的话语的开导，祝互阮对伊的讲道内底对阮整个礼拜的诗歌祈祷，互阮真心领受着主你的听到恩典，将今仔日的礼拜恭敬交托伫主你的手，求你看领，求你的心交阮三角之地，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那个一排只能坐4个哦，你等一下，你们是第2排，1、2、3、4，你是第3排，是。你先去吧，1、2、3、4，只能坐4。1、2、3、4。你说他们先，然后我们吗？对，随便先了。那我们是第2排，没有3排先来，你先来。第2排嘛。你们是第1排是阿文那个。没有。亲爱爷仔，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伫端午的年假结束了后，有缘来到主的圣殿来敬拜伊。咱即时要来锻炼咱今早起要念的2首圣诗。即时请咱献归圣诗273首，圣诗273首，咱来三甲来念第1节。圣诗273首，至尊的主宰，上帝是神。咱三甲来锻炼第1节。
愿咱会当专心服侍主，明日拢无野神。煞车咱要来锻炼第二首圣诗324首。圣诗324首，我做激动无得提示。咱来念第一节。圣诗324首，我做激动无得提示。咱三个来念第一节。再一遍。至上天父，阮感谢你，因为阮知阮做激动，因为主你的缘故，互阮会当得你的拯救。求主你引带带领阮，互阮会当日日来跟对主你，互阮日日来服侍主你，拢无野神。求主你帮助带领阮，会将下面的时间献上。求主你引带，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圣名求，阿门。
叫耶和华的，耶和华甲因亲近，就是亲近遐个诚实求叫伊个，敬畏伊个，伊要诚因的心所爱，也要听因的求救来珍求伊。这是咱三角的吟诗，圣诗273首，至尊的主宰上帝之神，请咱起立来吟全首。三角来祈祷，愿你天灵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执成，伫地人亲像天灵。阮的日息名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世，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接续，请三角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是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灵投胎，对在小玛利亚出世，伫温柔彼拉多人来受苦，变成人，死埋葬于母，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他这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要掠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圣子，我是圣，公同的教会，圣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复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接续咱三角来启用，今早起咱要启用的是启用文第11篇。伫圣诗后面，启用文第11篇，启用文第11篇就是诗篇32篇。咱三角来启用，罪得到赦免，罪过得到撤销。上主无算伊的罪，佮心无奸诈。我若点点毋认罪，
你的手明日重重刑罚我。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安尼虔诚的人，伫通找着你的时，拢着对你祈祷。你是我闪避的所在，会庇佑我脱离艰苦。我要教示你，指示你应该行的路。毋通亲像马骡无知识。歹人会受真侪痛苦。义人啊，恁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以上就是咱三甲鸭头来祈祷。万关灵的主，阮感谢你，伫过去5个多月武汉肺炎大流行的期间，你有帮助阮、保守阮，我要诚心感谢学到你。今早起，你阁将同福气赏赐阮，互阮众兄弟姊妹会当组织来到你的圣殿，我要伫遮三甲敬拜学到你。阮特别要感谢你。今仔日你有差遣本会小会议长谢大必牧师来到阮中间，要来播扬对主你来拯救的信息，互阮会当搁一摆体会主你对阮的疼甲赦免。求主你即时踮伫阮的中间，甲阮同在，互阮会晓听主、听厝边亲像家己，奉献阮家己一世人做你的路用。伫你的圣国荣光你的圣名，主爱的主，你知阮人的无完全，当阮谦卑来到你的座前，为着阮欠缺三疼，求你赦免；为着阮无善用你赐阮的逐项恩赐，向你认罪。阮真心承认阮的罪，求你赦免阮的软弱自高，求主你怜悯赦免阮。转变阮的心，洗清阮的罪，也不时伫阮的心思意念当中警醒阮。求你伫阮世间人拄着武汉肺炎，内心非常无平安的时，会当怜悯阮众人，也求你拯救遐个因为得着武汉肺炎病毒过身的人因的灵魂。同时，互见若受着感染的病人，也会当早日恢复因的健康。求你降落福气，保护所有为着照顾遐个被隔离的病人的医护人员，保佑因心灵会当得到平安，佮引带万国、万邦、万族、万民同心协力，团结一致，共同度过这个难关甲试炼，互世界各国的人民会当早一日恢复平安快乐的生活。大是阮的主，我也要恳求你怜悯，看顾阮敬爱阮的姊妹胡美英、沈素霞以及黄昭甲执事，因为手术后的恢复甲复健，以及久长行动不便，袂当甲阮三角伫遮敬拜学到你，阮的兄弟，求主你悠远甲因伫地，照顾因，安慰因。听从阮的主，我也要恳求你赐福伫阮南门教会这个大家庭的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每一个家庭拢会晓掠主最忠心，尊主最大，敬畏主你，伫主的光的内面来活，遵循你的教示来行，通享受水的信仰生活。互阮无论伫信仰服侍、工作生活各方面，拢会当得到主你的保守甲祝福，来荣耀主你的圣名。主啊，阮也要恳求你赐福阮今仔日的礼拜。以及阮今仔日所有的圣感甲聚会活动，互阮众兄弟姊妹，阮所献的拢会当真侪芳芳的祭，阮逐人的信仰也会当拿加添、拿坚固，
通正做你尽忠的奴仆，用命的精兵，做主你的路用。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赞美，今早去要替咱赞美的是雅音合唱团，因要赞美的是感谢上主的团队。
真感谢今早起咱本堂咱合唱团，因用感谢上主大恩惠，引带咱每一个人每一日，真感谢咱合唱团的献唱。接续咱来共读上帝话，咱今仔日要三甲看的上帝话记载伫诗篇51篇，那么伫第1节看到第12节，这是伫台语汉字本617面。台语汉字本617面，诗篇51篇，然后看第1节到第12节，这个是大卫伫犯错了后，拿单上帝找拿单来甲伊警告，伫迄阵伊有忏悔认罪，迄当阵伊所写的一首诗，咱三甲来看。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我，照你丰盛的慈悲擦消我的罪过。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也洗清我到无罪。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的罪常常伫我的面前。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若定。伫你的目睭前行即号歹。你教你讲话时显明罪义，判断的时显明公义公道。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伫罪的中间，我的老母怀孕我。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伫我的腹内，你要互我得到智慧。求你用油车草洗我，我就清气；求你洗我，我就比洗较白。求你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互你所压制的骨通欢喜。求你按你的面，无看我的罪，擦消我一切的罪恶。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互我的内面有换新的正直的神。毋通赶我，互我离开你的面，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神。求你互我悠远得到你救恩的快乐，赏赐我有自由的神来扶持我。以上，接续咱今早起，谢牧师要甲咱正道。今早起谢牧师要甲咱分享的是犯错的时，咱应该着爱安怎做？谢谢谢牧师。各位兄弟平安，真欢喜，搁一摆咱三甲做伙组织来敬拜上帝。顶一摆来的时阵，咱拢伫空中吼。伫遐咧敬拜上，今仔恁总算落来啊吼！你空中落来吼，来到教会，咱三甲做伙通见面，来敬拜主吼。总是咱可能还佫有一寡兄弟吼，无方便来，还佫是伫厝内底吼咧看即个直播啦吼。期待真紧吼，拢会通倒转来伫咱的礼拜堂做伙来敬拜上帝。因为咱知影讲，圣经甲咱讲，毋通停止聚会。当时无网络即个物件，所以迄个停止毋通停止聚会。聚会应该就是讲信徒面对面、三见面做伙同心敬拜主。所以伫咱完整的敬拜内底，包括咱对上帝，也包括咱华的吼，对咱兄弟姊妹之间的团契相通信徒的相通。所以期待咱会通真紧拢倒转来，因为久了后咱会变淡，因为伫厝里看直播较简单，对不对？较轻松毋免出门，就电脑拍开就会通伫遐看。所以咱期待咱的兄弟姊妹会通做伙伫上帝圣殿伫遮来敬拜咱的主。即摆疫情较平稳毋过咱嘛是爱谨慎所以我伫教会嘛甲兄弟讲。咱心情绝对爱放轻松，爱有平安，因为主甲咱同在，所以真放心平安的来教会、来聚会、来出入。毋过咱应该保持的政府甲咱讲的防疫的新生活才会该注意的戴喙暗才会等等咱应该洗手伊原照期间毋通放松因为咱知影讲还袂完全脱离即个危险所以期待咱会通三甲做伙继续倚靠咱的主，经过遮个路站今早起咱要三甲搁一摆来看上帝的话今仔日即个故事咱真熟
这是一个有关系到上帝百姓伊犯错，伊做毋对啊的一个故事。伊承认家己的罪，连遐这咱真恶伫想象一个好人，会去承认家己的罪，而且毋是真表面的，是诚心实意来认家己的罪。事实上，这个人伫伊生命中间发生的这个事件，不只是圣经中的故事，甚至咱看到来吼，咱会感觉讲哇，那真精彩，那亲像电影的剧情共款吼。结局就是当一切拢煞了后，有2个人死去，有2个家庭破碎，总是互咱感觉真着惊。就是虽然2个人的性命无去，2个家庭破碎，但是这个人无受到拍败，而且伊伫错误的中间会通行倒来伫正确的道路。这是咱今日要三甲做伙学习。咱应该摇着啊，这个人是啥物人？代表就是咱真实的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诗篇23篇，大家拢真知影的这个诗篇的作者。这个故事发生伫有一天日头落山的时阵，大表王困精神，来到皇宫的一个平台伫遐咧散步，所以目睭去看到一个查某人真水伫遐咧洗身躯，所以受到引诱，就派人去调查这个查某人伊的背景，才知影讲伊号做别是巴，伊的翁婿叫做乌利亚，即嘛人拄好伫战场伫遐咧烧台，所以大表王就派人去接别是巴入宫，然后伫遐甲伊发生关系。无偌久，即个查某人就有心啦吼，所以大表王知影即个代志了，要暗藏伊的罪，所以就派人去甲乌利亚对战场找倒转来，互伊放假。目的是要互伊转去厝里吼，会通甲伊的太太亲近，然后将即个囡仔赖互伊的翁婿乌利亚。无拍算，即个乌利亚煞毋是普通人，伊真忠心，伊真正直，所以伊感觉讲伊袂当做一件代志，啥物代志？就是讲伊所有遮的同伴，遮的做兵的同伴，拢总伫战场伫遐咧烧台的时阵，伊免哪会当即个时阵转去厝里。伫遐享受，伫遐享乐，所以伊就共款困伫王宫的敬畏的即个宿舍。即个代表王想讲，哇，安尼即个步袂通袂使，爱甲伊灌互水，互伊灌互水茫茫了后，看伊怎坐转去无？结果，伊悠然困伫王宫的敬畏的宿舍，无转去厝。所以伊代表王看到讲，哇，伊即个计谋无法度。得成，伊就搁设计一个搁较卑鄙的一个计谋，就是互乌利亚，互伊派伊去到伫战场上界激烈的前线去烧台，然后搁交代将军约押讲，你将军队撤退，互伊一个人伫战场安那来战死。即个计谋果然有成功，乌利亚就。伫战场受害死了后，代表王就合理的将即个寡妇别是巴带倒来伫王宫，成做伊的太太。入面遐这个故事还未结束，就亲像拄则咱的学长咧讲，即个诗篇51篇的故事的背景有讲到，就是代表王惊即个代志，上帝真无欢喜，上帝无欢喜就差派先知拿单。去甲伊指责，拿单安怎甲伊指责？拿单讲一个故事互伊听，讲王啊，有2个人，一个人足好野，一个人真爽香。即个好野人，当然是好野人，代表就是伊有饲真侪遮的精生，遮的牛羊。爽香人，伊只有一只马来4只羊，因为只有一只，所以真宝贵吼。真疼惜即只羊，所以伊若食啥，伊就互羊食啥；伊若啉啥，就互羊啉啥。甚至暗时咧困的时阵，甲伊揽伫身躯边伫遐咧困。所以照顾即只羊，若是就照顾家己的囝儿共款，遮尔宝贵。结果无拍算，有一天一个人客来找即个好野人，好野人无想着讲对伊所饲的遮个精生内底去刣来招待人客，伊脑筋动去伫即个爽香人。
就甲所有人迄只唯一的油，甲伊安那，甲伊摕来抬，来交代即个人客。下面啊，这代表王听到遮，足受气，讲对迄个有钱人，哪会当做即款的代志？结果拿单甲伊讲，你就是迄个有钱人，迄个有钱人就是你啦。下面啊，这咱知影讲，伊是啥物身份？代表啥物身份？王呢？王若要死赖讲我无犯罪，还是讲无认错，会要紧无？袂要紧嘛，无人违法呢。所以当伊讲，迄个有钱人就是你的时阵，伊无见笑转受去，伊随接受即个指责，讲啊，对，我毋对，伊只有讲一句，我得罪上帝，我得罪上帝。下面兄弟，拿单接受甲伊讲，好，上帝原谅你啊，上帝赦免你啊。虽然你袂死，但是因为你做这件代志，实在是伤超过，藐视上帝，所以上帝会互恁的囝安那死。你袂死，但是你甲别是巴所怀即个细囝会安那会死。你听这就是这篇诗篇51篇的背景，就是讲到遮，互咱知影讲，大笔王即马爱面对一件代志。答毋对的代志就做落啊，悲剧已经发生，即马伊爱面对上帝。伫迄段时间，伊就来写诗篇51篇。所以即篇要甲咱讲啥？即篇要甲咱讲，毋是讲你拢莫犯罪，毋是；若毋是讲咱拢袂犯罪嘛，毋是。是要甲咱讲，你若犯罪的时阵，你若跋倒啊，你着怎样做？你着怎样做？咱通对大笔王的身躯顶学习着功课。当咱若犯罪的时阵，咱着爱怎样去承认咱的罪？当代志发生啊，会咱常常的习惯啦，吼，咱人性拢会安那。咱若做毋对，咱拢认为讲，哇，我做毋对啊，安尼可能上帝真讨厌我。我做毋对啊，上帝已经无介意我。咱犯罪，咱有即款的想法。但这毋对，因为事实上，上帝听咱，上帝听咱到，无论咱犯啥物款的罪，当咱犯罪，就算是搁较大的罪，上帝有一个基本的态度，就是伊拢愿意来赦免咱的罪，伊拢要帮助咱对罪中间拯救出来。重点是，咱用啥物态度去面对咱所做毋对的代志甲行为。这类下，这咱今仔日爱三甲思考的是：当咱犯罪的时阵，咱着怎样做？咱着怎样搁再行倒来伫互上帝欢喜，合伫上帝心意一条正确的道？第一项，类下这，咱来改变咱的心，咱来改变咱的心意。伫咱拄则所看到，诗篇51篇第30到第40节。真歹势，这是中文的啦，所以咱爱用华语来读吼。咱做伙来读好无来？因为我知道我的过犯，我的罪常在我面前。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了你，在你眼前行了这恶，以致你责备我的时候显为公义，判断我的时候显为清正。你明这，咱看到这个物件，这个内容，咱就知影讲。大笔王伊真正安那，知影伊家己做毋对，伊嘛感觉家己的迄个罪恶，伊无法度继续暗藏伊的罪恶，伊所会通做只有剩一项。既然无法度暗藏，只好安那伫上帝面前承认伊所犯的错，只有这条路尔，只有这条路尔。美国较早 NBA 有一个篮球的球星吼。叫做 Dennis Rodman， 这个 Rodman 吼，伊捌一届伫这个社会新闻吼，上这个头条吼，啥物代志？就是伫球场内底吼，性地真歹，所以伊就去踢迄个摄影师啦，甲踢，甲拍着。所以这件代志吼，伊真好运啦吼。虽然有这个代志发生，但是伊逃过迄个刑事的责任，毋过去互人禁迄场的球赛。
再来就是爱赔即个伊读的念了书20万的美金啦。啊，过几工了后，即个 Rodman 啊，有人甲采访吼，咧写一个专稿吼，咧讲即件事件的时阵，你看即个 Rodman 伊的心态，对迄阵到受采访，拢总无改变，就是伊坚持伊无做毋着代志，甚至伊认为讲伊是即件事件的受害者，因为伊真好业，所以人就是要对伊落地啊，甲钱摕出来，所以才会设计即个物件。所以伊讲无啦，我若有去读即个念业书，我只不过是轻轻仔甲伊磕一个尔，摸一个尔。但是大家拢有看到，伊真正去读即个念业书，这是一个事实。所以即篇的报道尾啊，结尾写一逝吼，敢若一逝字讲啥？伊讲赔钱，然后竞赛了后，的 Rodman 并无认为家己做毋对啥物代志。这是结论。各位兄弟，这敢是伊的故事尔？这敢是伊的行为尔？这敢是伊的态度尔？毋是，咱拢安尼。咱常常嘛拢做即款的代志，咱拢用安尼来咧看待咱的罪，因为咱想要去证明讲咱所做无毋对，咱无承认，咱要证明讲咱所做是正当的，是合理合法的，而且咱假设讲好啦，就算是有做。嘛无亲像恁讲遮尔歹啦，无遮尔歹啦。吼，咱想要解释讲，迄毋是真正的罪。各位兄弟，咱只要一直保持即款叫做目中无人的态度，安尼，咱无法度完全行伫上帝的道路。所以要行倒来伫上帝的道路，只有改变咱的心，只有改变咱的心。美国有另外一个报道家，较早真出名，叫做金贝克。啊，伊捌写一本册叫做《我错了》。这本册伊爱咱大家去想象咱家己，若要写家己的一生，咱的自传吼，咱用一个简单的话来描述咱的人生要安怎描述。伊这本册内底，伊承认讲，伊毋若伫道德真败坏，因为做真侪无应该做的代志。而且伊承认讲，伊过去伊的神学的教导是错误的。所以害真侪人听伊教导了，行毋对路，骗出去吼。所以伊伫遐承认遮个。伊讲伫迄段时间吼，伊甚至伊的心内真大的挣扎，有真大的一个溃力，想要讲啊，互家己完全来自我破碎，然后伫破碎的中间来自我放弃，去建立着真正的改变。迄个感觉，迄个感受，就那时就互人关伫家内底吼。啊，所以伫遐，互伊为着家己的罪，真正感觉真抱歉。伊讲伊少年时阵，伊若做毋着代志，伊妈妈拢会问伊一句话讲：啊，你有为着你所做，感觉真抱歉无？有感觉歹势？有感觉认错毋对？伊拢会甲回答讲有啦。然后妈妈毋得安尼放伊煞，佮继续问一个佮较难的问题，讲你是真正为着你所做感觉抱歉，还是因为你已经去互人掠，你已经逼空啊，你才感觉真歹势、真抱歉？这无共款对毋对？各位兄弟，什么叫做心？你的心会改变。真正心的改变是指，咱为着咱所做的代志，真正感觉抱歉，毋管即件代志别人有发现无发现，有逼空无逼空。咱拢真正家己对身体感觉真失礼、真毋对，认罪，这才是真正叫做改变你的心。第二，咱爱改变咱的思想，另外，咱要行倒来伫上帝正道，爱改变咱的想法。我相信咱拢承认一点，咱拢真够高举咱家己的成就。哦，今仔日你也是讲你的子孙也做了袂歹吼。真好，咱拢四界去共夸口，等甚至碰风，吼，这个加油添醋，讲加添搁较侪遮个，吼。但是咧，咱今日若做毋对，咱若失败，咱拢会怪啥物人？怪别人，怪环境。比如讲，你捌听过即款的话无？还是你捌讲过？啊，真歹势，我拄则遮尔受气吼，是因为我最近实在是伤忝啊，有无捌讲过无？我会遮尔受气吼，是因为我压力最近真正足重的、足大的。
咱失败的时阵，咱的内在本质常常是咧指责别人，咧怪别人，咧怪环境、怪遮个代志。所以有当时咱若今仔日吼，咱讲今仔日真正荒腔走调吼，做一寡遮个甲较早无共款的代志，咱会讲毋是，今仔日我来安尼，今仔日毋是真正的我。所以当咱讲今仔日毋是真正的我的时阵，意思敢是讲过去我拢表现了足歹，今仔日特别好，所以今仔日毋是真正的我，敢是安尼？毋是，咱会感觉讲就是过去我拢表现啊哪真好，我是遮尔完美，今仔日真正咱会甲较早无共款，所以今仔日毋是真正的我。所以刘兄这的我相信咱拢一定真熟悉，因为咱拢捌做过即款的代志。真这时阵，咱伫失败顶面，要去承认、承担咱的责任是真无简单的。总是，若要互咱的性命真正超得来伫上帝正道，咱一定要改变咱的想法。啥物人咧控制咱？是啥物人咧控制咱的人生？所以你若要停止去责备别人，也是要会通担起，因为你的言行举止所引起造成遮个过失，所应该担的遮个责任，咱一定要改变咱的思想。共款伫美国吼，纽约有一个较早伫1978年到1989年做市长吼，伊叫做 Ed Cole。即个市长吼，伊伫1980年的时阵有做一项代志，伊决定吼开25万的美金，伫曼哈顿一个道路去铺一条叫做脚踏车的即个道路吼。即个代志做了了，煞造成交通真大的混乱，包括车驶伫面顶，人也行伫面顶，脚踏车也伫面顶吼，所以互足侪人骂甲臭头吼，真侪人真生气。所以当伊要搁竞选连任的时阵，伊上迄个电视节目，伊记者拢传好就是要针对伊遮个即个错误吼无好的遮个政策吼，要来甲伊攻击。所以第一个问题就甲问，伊讲市长，你敢知影咱纽约吼即马的经济吼倒红灯啊呢，无钱啊呢？是安怎伫遮尔困难的时阵，你会决定要开将近30万美金来铺即个脚踏车的道路，然后造成交通遮尔大的混乱吼。所以记者安上即个节目有1点半钟的时间，就是拢受遮要甲伊攻击，要互伊伫个回答中间一直咧演耍真侪遮的发展吼。无拍算即个问题一问了，即个市长只有回答一句，就互后壁有可能伊陷伫即个困难中间，拢总解决。伊讲啥？伊讲迄是一个真害的想法，真害的一个想法吼。我本来掠准讲安尼是会通，但是结果证明是袂使的，所以迄是我所犯着上界严重的错误之一。你明即句讲了了，记者就毋知要安怎继续搁问落去。所以另外一个记者讲，安尼市长你到底是安怎做？哪会去做即款代志？即个市长继续讲我拄则已经讲这是一个足戆的方法，足戆的一个想法，袂通啦。所以因为安尼，所以即个节目后壁发展无法度继续用为着即个议题来甲伊攻击啦。所以只好大家记者就讲其他记者你市长你会通好好负责任吼，然后咧即个好好吼，为了政策吼来担起你爱有的即个责任，然后就结束。选举结果即个 Ed Cole 毋但成功连任，而且伊嘛成功带领纽约脱离当时会通讲是财政要破产的一个真困难的困境，然后行往伫繁荣的一个转机。特别像这，咱来改变咱的想法，咱爱知影讲是啥物人咧掌管咱的生命，咱爱对咱的生命负责任。咱若常常讲我是即个环境的受害者，我是即个教育政策的受害者，我是咱的家族的一个受害者，我是运气伤歹留下即咱若常常安尼想安尼讲，无好，安尼无好。你看代表
我拄仔讲，伊真做一个王，高高在上。伊做毋对尔，伊会当安那？会当怪足济嘛，对毋对？哦，那一个查某人无代无志，你是伫遐咧洗身躯，互我看到，会当怪安尼无？会当怪讲啊，即、个上帝毋对啦，奈互伊行向迄个方向，啊来去看到查某囡仔伫遐洗身躯，起即个念头，会当安尼怪无？啊，咱怪讲伊遮尔济，遮个王妃吼，拢无法度满足伊的需要，害伊才会做即款代志，嘛会当安尼怪。所以要怪，啥物理由拢会通讲出来，但是你看伊有安尼做，伊是王哦，伊无安尼做，伊无牵拖，伊无找理由，伊认为讲，即个时阵是伊的时阵啊，啥物时阵？家去为着伊所做的代志负责任，所以当伊决定安尼做的时阵，伊将伊的性命权，搁一摆交互上帝来掌管，搁一摆将性命权交互上帝来掌管。所以是安怎？伊伫51篇第40来讲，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尔定，无啥物通好讲啊，无啥物通好牵拖，只有一项就是干那得罪你，毋对就是毋对。然后讲伫你的面前，目睭前我行7号歹。这是无，这是确实的。所以至到你讲话的时阵，显明罪义；判断的时阵，显明公道。特别像这代表王爱为伊的行为来负责。所以你看伊除了伊家己以外，伊无怪任何人，无责备任何人。所以要行倒来伫上帝正道，爱改变你的心思，改变你的想法，再来爱安怎？改变。你看大比王伊的生活离开上帝正道，伊选择用家己的方法，选择行家己的方向，所以行到一个坎站，忽然感觉讲哇，一切拢乱去啊！一切拢陷伫一个混乱的中间，失去控制啊！什么时阵，互伊开始感觉代志豆豆咧变好？就是当伊了解讲，伊若无上帝帮衬。伊无法度做任何代志，对迄点开始，才刷倒来伫正。伊伫诗篇51篇第7节、第10节，这共款是中文的吼，歹势，咱来用华语来读吼。来，上帝啊，求你用流溪草洁净我，我就干净；求你洗涤我，我就比雪更白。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重新有正直。你看这，你看一个王高高在上，但是伊讲即款的个别，咧甲咱讲啥？伊讲若无任何的帮衬，若无任何的帮衬，有当时咱会将代志愈甲乱七八糟。但是只要咱做一个动作就好啊，咱有一个行动就好啊，上帝就将咱带倒来伫伊的道路。上帝要做啥？则讲，互咱清气，洗咱清气。而且伊要原谅咱，咱常常了准讲，靠咱的方法会通洗清起咱家己的罪，安尼上帝就会当接受啊。事实上无啦，上帝不爱接受这个，只有一个方法会通接近上帝，就是伫约翰1书第1章第9节讲的：来，我们若认自己的罪，上帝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只要这个方法，只有这个方法通亲近咱的上帝。这就下这改变你的心思，改变你的想法，改变你的方向了，行倒来伫上帝的道路。要安怎行倒来伫上帝的道路？一定要改变你家己，用你家己的方法、你的方向咧行的路嘛。才有法度煞倒来，倒来伫家己的道路，行上帝爱咱行的道路。好，咱去上问讲，什么是上帝的道路？大比王伫即个诗篇51篇，甲咱教。第一，就是你爱用时间来甲上帝安那亲近。第11节讲啥？来，不要丢弃我，使我离开你的面。这句什么意思？莫互我离开你的面，就是叫我互我啊，会通亲近你的面嘛，所以亲近上帝嘛。互咱会通甲上帝做伙嘛，对毋对？因为伊知影讲，只有安尼才会通得到人生
上帝爱咱行的方向。第二，要安怎行伫上帝道路，就是互圣神安那充满。因为早甲咱讲，来，不要从我收回你的圣。代表王敢若行即项，一个王，伊啥物拢毋惊，敢若惊圣神对身躯顶安那离开，上帝甲迄个灵收转去啊。所以你看到伊知影讲需要圣神住伫伊的内底，伊才有法度克服伊的罪，才有法度面对伊的罪问题。所以像怎耶稣会讲，我要求爸另外找一个保惠师，伫咱中间，就是伊知影讲咱需要。咱人需要圣神常常光照咱的内心，保持迄个清气，离开迄个罪。第三，伫遮代表我们继续求上帝，互伊会通有喜乐。咱会感觉真奇怪，哇！一个犯错的人，人要上帝要甲你原谅，就已经无简单啦。结果你搁进一步要求啥？求喜乐呢？第二节伊讲啥？来，求你使我仍得救恩之乐。特别遐这咱看到。因为伊知影，伊甲上帝关系会通互伊快乐。有当时咱伫教会服侍，咱会感觉服侍是重担，咱会感觉服侍浪费时间，咱会感觉无真爱服侍，甚至艰苦坐悬，无失去迄个服侍喜乐。咱来想怎会安尼？答案只有一个。就是你甲上帝关系有问题啊！咱拢想讲咱甲上帝关系足好诶，但是你看着讲，我愈服侍愈艰苦呢，你来一个警醒，安尼是毋是我甲上帝关系出问题啊？翁仔某若关系足好、足甜蜜、足相疼，请问替恁翁、替恁某做一下代志，你会嗨叫无？会无？当时开始会嗨，关系安那出问题？同款的道理嘛，像咱爱你甲替上帝服侍上帝，你就有真侪才会重担、才会意见、才会想法、才会负面的物件出来，就是因为你甲上帝关系出代志啊，出问题啊。所以代表我知影讲，伊甲上帝关系若好的时阵，袂要紧，上帝若会通原谅伊的罪，佫会通互伊得到啥物货？救恩的喜乐。佫来第四，爱求迄个袂改变的困难。12节的后半段讲啥？来。赐我乐意的灵扶持我，因为代表王知影，假使讲若无迄个灵，上帝袂改变的溃烂伫身躯顶，人的本性是无爱改变的，无愿意改变的。咱若无愿意改变，请问咱有可能改变无？你若已经对心肝底心头掠定，我就是我改变，无你要安怎？啥物人拢无你烦呢？所以咱一定要知影，爱有即个上帝灵伫咱内底，迄个不变的溃烂伫咱内底，咱才有可能真正来改变。最后，咱今仔无读到即章吼，找机会帮助人。咱若转去看13章，咱来读来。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过犯的人，罪人必归顺你。你有影这？伊是啥物人？代表王即嘛是啥物人？犯罪人，对毋对？所以伊经过才会互上帝赦免了，伊得到迄个救恩的快乐了后，行过啊，有经验啊，所以伊会当将上帝道来去教遐个，甲伊共款有即个做毋对，有罪过的罪人，帮助罪人啊来归顺伫上帝，来降服伫上帝。所以伊讲好消息爱甲人啊那来分享，好物件爱甲人分享，这就是伊的意思。所以入面遐这心意的改变、思想的改变、方向的改变，这个拢真要紧。但是即中间上界需要的就是两个字，叫做悔改。咱若做毋对代志，咱拢会晓悔吼，会晓悔，无一定会晓改。悔什么意思？就是讲，咱会感觉啊，我真歹势做毋对，我会感觉罪恶感。但是你若无改变，倒转来伫上帝的路，迄无效。即款的悔改只是互你心内折磨尔。所以当咱受到打击，咱需要悔改。有人认为讲悔改就是叫做罪恶感，毋是。你敢若只有罪恶感无够，
你还有像代表用这忧伤痛悔的心，迄个忧伤痛悔的灵，较赢过伫罪恶感。是安怎讲？因为当咱有罪的时阵，咱感觉罪恶，有罪恶感迄是真自然。但是你若罪恶感维持伤久吼，你袂有真正的悔改，你袂有真正的悔改。所以，迄个忧伤痛悔的灵会通带来真正的一个悔改。所以你看，当大比王求上帝原谅的时阵，伊嘛继续加进一步求上帝，互伊起造迄个救恩的喜乐，然后痛悔灵所带来就是喜乐。你要这求圣神教示咱，改变咱的心，改变咱的思想，改变咱的方向。搁较要紧的是，亲像大比王共款，诚做一个。等下伫上帝道路，真做一个互上帝欢喜的人。圣经讲大比王，互伊的结论，伊是啥物款的人？合伫上帝心意的人。哪会安尼？上帝是目睭互迄个顾着的，哪会看即个10届犯着几届？害人、奸淫，啊有假奸情，有贪心。几啊届，一个人是安怎？伊变做是上帝合伊心意的人。你有想过即个问题无？是安怎？因为你位兄这合伫上帝心意的人，毋是迄个袂犯罪的人，毋是乖宝宝，不是好好先生，是共款会犯罪，但是要紧的是犯罪了后，伊愿意改变心，愿意改变伊的想法。愿意改变伊的方向，然后悔改，行倒来伫上帝的道路，安尼就通诚做合伫上帝心意的人。请咱同心来祈祷。听谈阮的主上帝，阮感谢你对阮的听极悬、极大、极深。伫阮抑阁含落伫阮家己的罪中间的时，主你就为着阮世间人来受定死伫十字架顶。流出宝血，牺牲你的性命来救赎阮，互阮脱离罪的捆绑，得到自由。总是你搁较疼阮，就是你体贴阮人，知影阮人伫无注意的中间，会顺趁阮家己的血气来犯罪，来得罪上帝。所以你通过记载伫圣经这个真实的故事。虽讲对大比王来讲是一个真见效的代志，但是我要看到的，毋是伊怎样见效，是要看到伊怎样伫即个犯错毋对了后，伊怎样爬起来，伊怎样伫遐真正忧伤痛悔的灵来帮助伊、引带伊，改变伊的心思意念、想法，改变伊已经歪错的方向，倒转来伫上帝你所欢喜的道路。这因为真现实，也真真实、真实在发生伫着水中间，也是阮每一个人伫生命生活中间，阮拢会行一条道路。感谢主你赏赐阮即款真好的教示，真好的模样，帮助阮照安尼去行，来效法，阮就会通甲大比王共款，成做一个合伫上帝心意的人。愿圣神开拓阮的心，帮助阮接受今仔日的道理，也赏赐阮开力，通照安尼去行。祈祷靠做名求，阿门。咱感谢今早起，谢牧师甲咱的正道分享甲劝勉，接续咱三角来吟诗，圣诗324首，我做激动，袂得提示。Amen.
请咱来准备今早起的奉献，甲李梅新、甲石波刚主事来甲咱书献。 谢谢起立。这时来报告，首先，伫教会消息，今仔日咱真感谢本会社会议长谢大必牧师前来甲咱讲道，我代表教会甲谢牧师感谢。第二点，就是咱的新学生陈怡安姐妹已经伫咱教会实习届满，到6月底，所以真感谢伊一年来甲咱坐坐帮忙甲服侍，毋知影。 迄个陈怡安姐妹，伫楼顶，伊扫气吼。咱若拄着的时阵，请甲伊招呼。另外第三点就是，咱今仔日礼拜后伫6楼有要召开中执会甲小会，请咱各位中执会当留步参加。第四点就是咱小会公告，咱自6月开始，咱就恢复伫教会才来做2场的礼拜。当然，为着要配合政府的即个防疫的措施。 所以咱游园请带马术具、量体温，啊，甲保持即个社交的距离。同时，游园请咱大家会当做好即个自我的管理。虽讲即摆已经像较平静，不过游园伫全世界还佫无安定的时。啊，另外，若假使无方便的人，咱会当伫厝的咱即个直播游园每一礼拜拢有咱的即个热场佬，啊，甲有即个。 服侍的同事，咱的兄弟因游园会透过即个直播的方式来提供即个服务。第二点就是咱平安礼，咱虽然恢复，但是咱无握手啦，咱就是用互相请安的是用奖手或者是点头点。即个咱等下若平安礼是游园安尼来做。佮续来就是咱6月份开始有恢复咱的各团契。 所以包括查经祈祷会，啊，甲圣歌队等等，即咱全面恢复。啊，即个时间咱看，请咱来过目伫第8版，即个时间，请咱大家踊跃来参加。但是有2项啦吼，第4点就是讲，咱周间的长青乐活展，啊，甲智慧型的手机，以及即个拜6的儿童才艺班，即个拢停课，一直爱到9月，咱看当时的情形，咱再过来判断到底要开课还是无，所以即马是预定9月才开始。另外就是咱的爱餐，因为大家所知影，即马疫情游园还袂冷落来，所以咱希望讲等下较安定了后，是咱等来恢复。啊，所以伫即个小会，阮会来做决定，所以真歹势，甲咱兄弟讲就是讲，咱游园还佫等一个时阵，咱等下来开始恢复。第5点就是咱第3季，就是7月到9月。 咱的施工表有写伫咱的即个周报的当中，请相关的兄弟，若假使爱施工的，
有缘留意。若假使时间上袂拄好要变动的，请量早来甲咱的干事思涵再来做联络。夫妇团契伫后礼拜日，后礼拜了后，要伫地下室要举行庆月份的例会，因为对今年1月开始有真侪团契拢停，咱怎一句恢复，所以夫妇团契有要邀请大长老来甲咱讲，搁少年一摆。搁少年一摆，所以欢迎咱若想要少年一摆，毋是敢若夫妇团契啦，大家拢会当来参加。这个是后礼拜咱礼拜后啦吼，但是礼拜后了是要家己去食饭，食咱再搁倒转来是安怎？这个咱来做晚会上坐伫后壁，咱甲请教一下。另外第7点，咱今年对外的这个下跪的夏令营，咱停办。不过咱对内，咱的子孙、咱的子儿孙，咱有缘欢迎，咱有要办。啊，啥物时阵要办？咱是伫7月20到24，拄啊拜1到拜5迄阵啊，有即个5日4暝来教会带4暝啦。哦，即个题目今年的主题，所以真希望讲，咱若假使有子儿孙的，会当鼓励因来。啊，即个奉献咱无收费啦，奉献是自由奉献。啊，今年的主题就是要互囡仔会爱祈祷，所以即个真互咱期待。所以，即个若假使若要奉献的人，咱会当注明讲，为着咱今年2020年主日学的夏令营，用即个来奉献，无另外收钱。另外就是伫迄个第8点，咱今年的奉献证明，因为过往拢是5月底进前就爱报所得税，啊，今年因为武汉肺炎的关系，所以政府甲这时间，甲6月底查止，伫咧6月底进前，咱会当来申报咱的即个所得税。所以若还未申报的人，今仔以外还有2日，啊，若假使奉献证明还未摕到，大家思涵干事来索取。另外就是希望咱会当搁继续为了咱的兄弟、区美英姊妹，啊，甲心素霞姊妹，啊，甲黄条家执事，因手术后的恢复、甲复健等等，以及咱久长身体无方便袂当来到咱遮三甲，甲咱聚会的咱的兄弟，咱有缘会当搁替因代祷，互因会当早日恢复伊的健康。通甲咱三甲伫遮来敬拜上帝。以外，就是有关奉献的部分，若假使有重大的，即咱家己过目，若有重大的，请向咱的办公室，或者是咱的地管的长老、执事来反映。毋知张牧师有要搁补充报告无？好，多谢。安尼咱是毋是咱来行平安礼？平安礼是咱点头第一，就是奖赏。Oh
392首，阿乐上帝万福本源。临时后请咱祝祷。但愿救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甲恁整大家三甲一地，直至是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灭祷。